蒋铁尊，你们现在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，都在用这种方式把我的户口注销了，为了到北京告状，你们这里不受处罚，那你们还要看着我干嘛呢？现在随便我走的，对不对？跟你们不搭嘎的，你们可以走，不要在这里再盯着我了。我现在我也自由了，我本来被你们非法软禁，软禁了这么久，九年来告状啊，都用这种方式，一开始是非法关押，啊，非法软禁，现在是把我的活人变死人，你们这里寒暑期都可以想得出来的，你们可以走了，不要在这里啊！我现在是活人变死人了，你们还要守住我这死人干嘛呀？你们啥招都可以用得出来，走走走走走，你们都走，小李子你也走吧，你别在这里了，我现在跟你们也不搭嘎的，你们寒暑期为了保吴三茂，把我活人变成死人，把我户口注销掉，那你们还要在这里守着我干嘛呢？我现在对你们来说我是个死人啊，你们还要守着死人干嘛呀？对不对？你们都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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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在这里了，现在我去哪里跟你们也不搭嘎了，对不对？你们都啥招都想得出来，是不是啊？9月29号把我非法拘留，为了保护你们的乌纱帽，为了你们叔叔过国庆节，怕我到北京告状，你们的领导乌纱帽不保，要扣分要受处罚，然后把我非法关押10天。现在我出来之后，用身份证是你们给我办的假身份证为由，把我詹淑媛活人变死人，把我的户口注销掉，这都是你们领导寒暑期的领导想得出来的。一开始说詹淑媛我是你娘家人，啊，会为我做主的。我娘家人他妈的现在把我活人变死人啊！这是我们寒暑期的领导做的。小李子，你们跟我都走吧，在这里别再守着我。都离开这里，不然的话我要告你们的，我要跟你们一起告的。你去跟那个马委员说一下，把我詹淑媛活人变死人都是你们寒暑期的领导想得出来的，你把我活人变死人，那我还是活着在这里的，我的户口你们谁来给我把我的户口弄过来？我的房子在这里住了10年了10多年啊，房子证上全是我詹淑媛的名字，信息全是我的，你们现在来一个你们办的身份证是假的为由，把我詹淑媛的户口注销掉，把我詹淑媛活人变死人都是你们想得出来的啊？就为了你们领导保护三茂要紧，保护黑社会三人犯，你们充当保护伞，就让我詹淑媛受害家属活人变死人，这是你们想得出来的？党中央领导开会，开会是为了什么呀？为了什么？就为了你们保护三茂，为了我们老百姓弱势群体生不如死，受害家属任人宰割吗？小李子赶快走，你赶快走，你别在这里再来非法软禁我，控制我，你控制我没用的啊！我跟你们不搭嘎，我现在是死人了，你们还跟着我这死人干嘛啊？赶快离开这里，我的房子是我詹淑媛花钱买的，你们是不是还想把我房詹淑媛的房子变成你们的啊？我的信息全部是你们给我弄的，想让我活人变死人就变死人，想让我死就死，想关押就关押，想软禁就软禁，这是党中央给你们的命令吗？是不是？走了永远别再来，不然你们在这里我一个一个都给你拍下来，我就不相信你们可以一手遮天，你们权大依法，是不是？赶快走，你们跟我无冤无仇，你们是领导安排过来的，你去把这个事情告诉领导，是你们领导把我活人变死人，把我的户口注销掉啊，是你们给我办的身份证，所有的信息是在你们市级办事处给我办的，宁波公安局给我办的，现在说你们办的证是假的，用这种方式说我詹淑媛是死人吗？啊，这是党中央四中全会，一开始国庆节啊70周年，你们把我关到拘留所10天，现在你们又把我的身份证注销掉啊，你们就用这种方式，这就是依法治国为人民服务吗？啊，党中央依法治国就这么依法治国为人民服务啊？执法人员的执法方法罪加一等啊，你们该当何罪？我可以跟你们发到网上去，让老百姓都来关注中国是怎么依法治国的，天下有多少黑，